场日记的粉丝福利问卷来了，我们针对杀不了妻和开不了机这对孪生剧出了一套题，请把你们的答案写在评论里。考试开始。本系列中，制片朱哥演过的角色是被踢馆的馆主，说河南话的杀手，舔着脸的总经理，会笑场的尸体。浪漫满仓库里，再多多 APP 的最高借款额度是30万、50万、80万、100万。七杀手那一集里，导演死于哪一招之下？板砖、鬼影、精神剑、雷击18下、三丈凌空、锁喉指。情迷六扇门里，女主在梦里的回忆人生的部分有多少集？40集、90集、2集、180集。无间使徒里，阿昌给桂芬起的外号是小布丁、小豆腐、小粽子、小花菜。半日奇海传里，翻译张全蛋在剧中出演了哪个角色？东邪、西毒、南帝、北丐。粉红世家里，哪个演员不在片场 ？Angelababy、韩子、唐国果、陆泽楷。大宗师唐马这条片最大的成本花在了哪里？道具、酒瓶、武打演员、特效、医药费。一部剧